你这么概括总结的话，下面一对我只能说是中国分手好情侣，就是这个小鬼呢跟杨丞琳一起来看他们出席的演唱会。台湾知名电台举办了这下乐翻了 Summer Party， 请来众多歌手接力开唱，与歌迷们狂欢。刚过完生日的光良接连演唱了自己的新歌《给自己回忆里的疯狂》，最后更是以脍炙人口的《童话》一曲献给歌迷，让到场的人听得如痴如醉。在这里有依然跟大家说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我们都要相信我们心里面那个梦想，心里面的童话，相信自己会成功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登场的是当天最吸睛的两位旧情人杨丞琳和小鬼黄宏生，虽然是一前一后开唱，但是粉丝依旧很爱拿两人起哄。我真的很喜欢学生生活，如果重新让我选择的话，我应该会选择回到我要挖了一个洞给自己跳。我小的时候，小女孩跟屁的屁屁来屁去的，屁嘞屁嘞，这边呢。而两人也在各自的环节里出尽法宝，和粉丝们大玩游戏，比拼人气。而担任压轴的陈琳也提到，最近代班当 DJ， 还有一个新的头衔，更是大问现场的观众有没有天天准时收听节目呢？所以过去这五天有听到我代班的朋友举手一下。随后他也现场演绎了新歌《天使之翼》，勇敢很好，最后更是在全场歌迷大合唱《为爱启程》中画下了完美的句点。华语米饭粉丝真敬业报道。